是中国队，中国队的音乐选自《泰坦尼克号》，主要映射出 Jack 和 Rose 的浪漫爱情。永不沉没的泰坦尼克号面临着沉船，他们刚萌芽的爱情也面临着分离，最后不得不永世隔绝。中国队借着这一主题，将一段航海传奇演化成令人荡气回肠的爱情故事。教练员介绍。This routine choreographed and trained by coach Wang Fang. 运动员介绍。The duet representing China were 邓泽阳、王次岳。中队得分80.6667分。The total score is 80.6.